大鸟啄小鸟的羽毛是缺乏微量元素和钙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驯鸟洋洋。听到好多鸟友说自己家的鹦鹉很健康，孵化出小鸟喂的也很好，但是小鸟总是被大鸟把羽毛给拔光，各种补品都用上了，就是起不了作用。那么大鸟啄小鸟羽毛到底是不是缺乏什么导致的呢？先点赞关注，这个赞一步白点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说出你的观点。咱们接着往下说，大家仔细观察一下，一般出现这种情况的大鸟都会有不同程度的挑食，喜欢吃高热量的食物，比如麻子、油葵之类的，或者是在繁殖前你喂了很多高营养的食物，使大鸟烦躁不安，内热增大，肺火胃火上升，平时又猛吃瓜子和麻子等油料，造成大鸟体内物质不均衡。小鸟到了出羽期，羽管上又有它需要的物质，所以大鸟就会通过啄小鸟的羽毛来均衡自己体内的物质。大家说什么鸟营养过剩又发情了，赶小鸟出窝，主要原因还是体内物质不均衡混乱导致的。大家日常喂鸟的时候就要注意食物的搭配，不要它爱吃什么就给它吃什么，一定要营养均衡，让鸟一直保持在一个最佳的状态。那么大家又要问了，到底为什么好呢？我当然给你推荐我自己的鸟粮了，大家可以去主页橱窗下单，也可以看我置顶的第一个作品，看看配方，自己学习。好了，吹牛到此拉倒，有什么问题评论区留言，下期咱们接着吹。